第二节比赛开始啊，看一下第二节有没有表演。王哲林3分不进，赵继伟背传给林庭谦，再给姜伟泽。哎呦，这个漂亮！赵继伟上来以后就是不一样。赵彦浩，哇，这是主教练正在热身的西热丽江。西热丽江会玩啊！单打这谁？单打邹雨辰吗？赵彦浩，赵彦浩很飘逸啊！北区拿篮板，重新给赵继伟。哦，这球被干扰了，想要空接来着，没有接起来。这球南区给干扰了，没有空接。王哲林突施冷箭，结果被抢断了。赵继伟没进，还以为赵继伟这再进3分球有点夸张了。林庭坚，哎呀，自己失误了，脚踢球打到赵彦浩脚上。葛兆宝，看一下第二节能不能表演性质多一点。差点抢断了，哦呦，超3分差点进了。看，赵睿投3分，这球涮筐出了，差点失误，小心啊！邹雨辰自己带球一条龙吗？哦呦，行啊！分差追回到4分。这谁啊？赵彦浩，库里没投中啊，右投还是不中啊！哈哈，哎呦，葛兆宝，哎呀，这球不扣啊！西热丽江给了，可以，给了吴冠希。拦的还是比较紧，这样扣呗。表演赛慌什么慌？好久没有打娱乐性比赛了，球员都比较紧张。林庭谦可以啊。赵睿3分球没有打铁，这第二场南区的有点频频打铁了。看赵继伟，哇，姜伟泽，这球差点失误，还是给赵继伟。哎呀，这球玩大了，双方该换人了，暂停了。暂停回来继续啊，看看主力球员回来了，南区需要追分了。把易建联还洪明轩，哎呦，洪明轩险些暴扣啊！不给机会啊！郭艾伦，哇，这谁呀？阿卜杜沙拉木吗？行啊，北区追的只剩2分了。洪明轩投3分，这是什么操作？出界了。哇，易建联直接投3分，哎呦喂！还得是易建联，我真不知道说啥好了。这易建联这老当益壮啊，这看郭艾伦怎么玩。哎呦，这谁？邹雨辰玩真的了。哎呦，
这球孙明辉想跟队友玩一下子，结果失误了。郭艾伦也是发出了虎狼之词。单打王哲林不打，就是玩哦，就是玩然后没进。哎呦！然而张镇麟补篮有了。郭艾伦行啊！吴前，易建联单打，哦呦！但是这谁没有抢断？吴明轩也自己投了。哎呦，这球给裁判吗？这是？哦呦，这谁呀？邹宇辰。邹宇辰这行啊，这种暴扣。哇，王哲林，王哲林，哎呦哎呦，王，行，吴前，吴前还是投的比较准啊。郭艾伦又玩上了，没人防了。哦，易建联防，干嘛？没有。张镇麟拿篮板给邹宇辰，哎呦，邹宇辰没进，吴前给了，这球抛一个吧。哎呀，这谁呀？邹宇辰不给脸呀！哎呦喂，张镇麟原地大风车，真行啊！还得是张镇麟啊！看一下。这大风车真行啊！哦呦，还得是张镇麟会玩，这身体素质。暂停回来继续，跟南方有没有回应？来一个，哎呦，可以！易建联跟赵睿的红接。易建联虽然跳的不是很高，但是这种情，哎呦，失误了。韩德君单打易建联，易建联谁呀？姜伟泽没投中。哎呦，脚踢球。林定坚传球失误了，传到脚踢球了。这是谁呀？阿布杜沙拉木没投中。赵睿，吴前，再给易建联，易建联差了一点，短了。哎呦，这球又给了。阿布杜沙拉木吗？嘿呦，没进呀。吴前直接投了。也没有，北区，看怎么玩。这球没传好。哦呦，行啊，郭艾伦，可惜了，没进。南区可以玩一下子了。哎呀，我以为会扣一下子。南区又把分差拉开了。哦，郭艾伦交叉步，没有，自己抢篮板，直接传给易建联了。快传一个，可以。哎呀，不进，再给郭艾伦，郭艾伦没扣一个。郭艾伦来了一个拉杆，没有秀。郭艾伦。啊，郭艾伦刚得2分。哎呦喂，易建联是真的行啊！
易建联这老当益壮啊！单打郭艾伦，单打易建联。真行，没进。好，吴前绝对的空位，没有。李明谦，给姜伟泽，啊，可进了。4分。再看一下，哎呦，赵睿赵睿这真行啊，赵睿。李春江都笑了，哎呦，姜伟泽超远3分，我的天，行啊！刚才没有具体看，有点强啊。